在繁华都市的边缘，有一座历史悠久、声名显赫的学府——昂廷顿学院。学院那古老而庄严的建筑，仿佛诉说着往昔的辉煌，校园内的一草一木都透着精英教育的气息。然而，在这看似光鲜的背后，却隐藏着一些不为人知的偏见与不公。那是一个平常的上学日，走廊里弥漫着紧张而压抑的气氛。50名学生像被施了定身咒一般，屏住呼吸，目光齐刷刷地聚焦在校长菲利普和一个12岁男孩伊莱什·泰勒的身上。菲利普校长身材高大，身着笔挺的西装，深蓝色夹克上的金色校徽在荧光灯下闪烁着冷硬的光，那光芒却丝毫没有给人带来温暖，反而映衬出他嘴角那残酷的笑容，让人不寒而栗。看看你自己，伊莱什，你真以为像你这样的男孩能进昂廷顿学院？菲利普校长的声音低沉而充满轻蔑，犹如一把尖锐的刀，直直地刺向伊莱什的心。伊莱什的母亲是一名护士，为了能让儿子获得更好的教育机会，她不辞辛劳，连续3年上双份班，省吃俭用，才好不容易为伊莱什争取到了那份部分奖学金。伊莱什深知母亲的不易，在学校里一直刻苦学习，他的成绩在班里始终名列前茅，尤其是数学和科学堪称全班之冠。但是先生，我什么坏事都没做。伊莱什的声音颤抖着，几乎轻得像耳语，带着一丝委屈和无助。他的眼睛里闪烁着泪光，但他强忍着不让眼泪掉下来，他不想在众人面前表现出自己的脆弱。校长却丝毫不为所动，那冰冷的笑声在大理石墙壁间回荡，仿佛是对伊莱什的无情嘲讽。你出现在这里本身就是错的，小子。只有真正属于这所学校的人才能进来。说着，菲利普校长故意做出一副夸张的动作，伸手用力扯下伊莱什胸前的校牌，狠狠地扔在地上，接着又残忍地抬起脚，重重地踩了上去。只听咔嚓一声，校牌瞬间破碎，那可是伊莱什为之奋斗许久才获得的象征，承载着他的梦想和努力，此刻却被无情地践踏在脚下。你被昂廷顿学院正式开除了，滚回你该待的街区去吧。校长的话如同一道晴天霹雳，彻底击碎了伊莱什的希望。伊莱什感觉自己的心像一块沉重的石头，直直地坠了下去。他紧咬着嘴唇，强忍着内心的痛苦和屈辱，缓缓地弯下腰，捡起那破碎的校牌，小心翼翼地放进母亲那天早上精心熨烫过的校服口袋里。那一刻，他的动作是那么的迟缓，仿佛每一个动作都用尽了他全身的力气。周围的同学先是有人低声笑了起来，接着笑声此起彼伏，整条走廊都因这嘲笑声而震动。伊莱什知道自己成为了众人眼中的笑柄，但他告诉自己一定要坚强。在这一群人中，有一个女孩却显得格格不入。她叫索菲亚·维尔斯，是大富豪奥利弗·维尔斯的女儿。她脸色苍白，震惊地看着眼前发生的这一幕，心中充满了愧疚和不安。她知道父亲奥利弗·维尔斯是国内数一数二的大富豪，而且没人知道的是，父亲第2天就计划要来学校参观。索菲亚在心里默默自责，如果当时自己能勇敢地站出来为伊莱什说句话，也许事情就不会变成这样。尽管遭受了如此巨大的屈辱，伊莱什还是高昂着头，迈着坚定的步伐走了出去。他不想让那些嘲笑他的人看到自己的狼狈，他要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他们并没有击垮自己。菲利普校长看着伊莱什离去的背影，故意提高音量，确保所有人都能听到他的话。这是对任何想不请自来的人的警告。昂廷顿学院只属于那些被选中的人。然而，这位傲慢的校长怎么也不会想到，他的这个决定带来的后果将远远超出这几条光洁的走廊，彻底改变了整个学院的命运。伊莱什独自走在学校长长的入口通道上，天空阴沉沉的，仿佛随时都会下雨，就像他此刻的心情一样。他的内心如暴风雨来临般翻涌，紧紧握着口袋里破碎的校牌，感觉每一道裂痕都像在割着他的手指，也割着他的心。这事还没完，他暗暗对自己发誓，眼神中透露出坚定的决心。
但他心里也清楚，要对抗整个排斥他的体制，谈何容易？他该怎么做才能改变这一切呢？在那个不祥之日的晚上，伊莱什回到家，看着母亲疲惫的身影，怎么也说不出自己被开除的事。母亲为他付出了太多太多，他不想让母亲再为自己担心。于是他强颜欢笑，和母亲聊了一些学校里无关紧要的事情。晚饭后，他独自一人坐在自家小阳台上，望着繁星点点的夜空，思绪万千。他不知道自己最大的噩梦即将变成连最美好的梦境都无法预见的事情。第二天清晨，昂廷顿学院一片忙碌景象，工作人员们忙得不可开交，他们把大理石走廊擦得锃亮，每一块石头都被擦拭得能映出人影，精心摆放好鲜花装饰，红的、粉的、紫的花朵相互交织，构成了一幅幅美丽的画卷，还仔细调整着每一个细节，只为了迎接大富豪奥利弗·维尔斯的突然到访。虽然只有学校董事会知道他即将到来，但整个学院都弥漫着一种紧张而又期待的氛围。菲利普校长在走廊里不停地巡视着，他那锐利的目光像鹰一样，仔细检查着每一处角落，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在一扇落满灰尘的窗户前，他发现了一丝污渍，顿时大发雷霆。他用力抓住正在旁边打扫的清洁女工的胳膊，低声威胁道：“要是今天让我发现哪怕一点污渍，你就等着被解雇吧。”清洁女工吓得脸色苍白，连连点头，手中的抹布擦得更用力了。与此同时，伊莱什在自家小浴室的破镜子里看着自己，他面容憔悴，眼中布满血丝，手中破碎的校牌仿佛有1000斤重。他想着母亲为了这个机会牺牲了那么多，自己却被学校开除，该怎么跟母亲说呢？一切都会好起来的。他不断地安慰自己，给自己打气。最后，他下定决心穿上昂廷顿学院的校服。如果今天是他在这的最后一天，他不想去哀求别人恢复他的学籍，他的尊严比这更重要。他要向那些轻视他的人证明，他们并没有击垮他。在学校里，学生们三五成群地聚在一起，窃窃私语。他们讨论的不仅是伊莱什被开除的事，还有即将到来的神秘访客的传闻。听说来的是个很重要的投资人，一个学生小声说道：“我爸爸说可能是政府的人。”另一个学生回应道。大家都对这个神秘访客充满了好奇，猜测着他的身份和来意。大富豪的女儿索菲亚·维尔斯却保持沉默，她心里藏着一个秘密，那就是她把伊莱什的遭遇告诉了父亲。她为在伊莱什当众受辱时保持沉默而深感愧疚，那些话整晚都在她脑海里回荡。他和我们不一样，那种人不属于昂廷顿学院。这些话像一根根刺扎在他的心里。在校长办公室里，菲利普校长对着镜子整理他的意大利领带，脸上露出自信的笑容。他觉得自己为迎接奥利弗·维尔斯的到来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他吩咐秘书把学校过去5年的成就资料准备好。我要让维尔斯先生看看我们是如何提升昂廷顿学院水平的，包括开除那些奖学金生。秘书伊丽莎白点了点头，刚想提醒校长注意言辞，一个问题却不由自主地脱口而出：这样做真的好吗？菲利普校长冰冷的目光立刻射向他，眼神中充满了警告。那个男孩从一开始就是个错误。想想看，如果我们的赞助人知道我们招了个来自贫民区的人，他们会怎么想？他一边说着，一边整理了一下夹克。我们要维护昂廷顿学院的传统，不能让它变味。伊莱什最后一次穿过那扇气派的校门。一些学生好奇地看着他，眼神中带着一丝同情，另一些则移开了视线，似乎不想和他有任何瓜葛。一个意想不到的声音传来：“你不应该出现在这里。”原来是校游泳队队长杰克逊，他一直是伊莱什主要的刁难者。校长昨天说得很清楚了。杰克逊得意洋洋地说道。伊莱什深吸一口气，努力让自己保持冷静。我来拿我的东西，除非你想把他们也烧了。杰克逊那伙人围了过来，在他周围形成一个半圆，试图给伊莱什施加压力。也许我们该让他知道，在昂廷顿学院闯入者会有什么下场。其中一个人边说边打了个响指，
其他人也跟着哄笑起来。就在这时，一个声音划破长空，一开始像是远处传来的嗡嗡声，接着越来越大，震耳欲聋。所有人都抬起头，只见一架黑色直升机正朝着操场飞来。直升机机身上威尔斯公司的标志在阳光下闪耀，格外醒目。天啊！有人低声惊叹道，是奥利弗·威尔斯。恐慌瞬间蔓延开来，老师们纷纷从教室里跑出来整理着装，试图让自己看起来更加得体。菲利普校长沿着主走廊狂奔，大声下达命令，排好队，马上！表现得像你们是精英一样。混乱中，伊莱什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看着这一片混乱。他心中充满了疑惑，这个国家最富有的人今天为什么要来昂廷顿学院？直升机精准地降落在操场上，螺旋桨还在转动，舱门就打开了。奥利弗·威尔斯身着笔挺的西装，步伐稳健地走了下来。他身材高大，气宇轩昂，眼神中透露出一种让人无法忽视的威严。2名保安和一个提着黑色公文包的职业女性跟在他身后。菲利普校长脸上堆满了虚伪的笑容，急忙朝他跑去。威尔斯先生，真是无比荣幸！昂廷顿学院简直蓬荜生辉。奥利弗·威尔斯却完全无视他，目光在院子里扫视着，似乎在寻找着什么。终于，他看到了那个穿着有些破旧校服的黑人男孩伊莱什·泰勒，远远地站在那里。那是伊莱什·泰勒吗？他指着伊莱什，语气中带着一丝急切。菲利普校长的脸色瞬间变得煞白，心里暗暗叫苦。威尔斯先生，那个男孩已经不是我们学校的学生了。事实上，我们昨天刚刚决定把他带到这里来。威尔斯打断他，语气不容置疑。一名紧张的老师赶紧跑去寻找伊莱什。菲利普校长感觉自己的世界开始崩塌。他怎么也想不明白，威尔斯怎么会知道那个男孩的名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没人知道的是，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昂廷顿学院将永远改变。而对伊莱什·泰勒来说，昨天的噩梦即将变成这所百年学府前所未有的大转机。伊莱什朝着大富豪走去，每一步都走得无比艰难。他的双腿仿佛有1000斤重，但他的身姿依然挺拔，充满尊严。他知道，此刻所有人的目光都在他身上，他不能让自己丢脸。菲利普校长巧妙地挡在2人中间，脸上挂着近乎惊恐的笑容。威尔斯先生，恕我直言，这个男孩并不代表昂廷顿学院的价值观。我们昨天不得不做出纪律处分。住口！奥利弗·威尔斯的声音像一把利刃，划破了寂静的空气。他没有大喊，但声音却在整个院子里回荡，让在场的每个人都为之颤抖。菲利普校长咽了口唾沫，在他担任校长的15年里，从没人这样对他说话。他感到既愤怒又屈辱，但又不敢发作。伊莱什·泰勒，奥利弗伸出手，脸上露出和蔼的笑容。我是奥利弗·威尔斯，我关注你很久了。人群中传来一阵低语，大家都惊讶不已。奥利弗·威尔斯竟然认识伊莱什。伊莱什有些不知所措，但他还是坚定地握住大富豪的手。虽然对眼前发生的事感到十分困惑，但他能感觉到奥利弗·威尔斯似乎对他没有恶意。奥利弗微微一笑，然后转向校长。现在，菲利普，我希望你当着大家的面解释一下，为什么要开除这个数学和科学成绩最好的学生。校长的脸色变得更白了，额头上冒出了细密的汗珠。威尔斯先生，他有很多违反纪律的行为，说谎。人群中突然传来一个声音，原来是索菲亚·威尔斯。他微微颤抖着向前迈了一步。爸爸，他在说谎。伊莱什从来没有犯过一次错。校长昨天在所有人面前把他开除了，就因为他住的地方，还因为他是奖学金生。菲利普校长恶狠狠地瞪了索菲亚一眼，心里恨不得把他生吞活剥，但奥利弗已经转过身去，对他的助手做了个手势。助手打开黑色文件夹，开始大声宣读：伊莱什·泰勒，12岁，过去4个学期数学和科学成绩全优，代表昂廷顿学院赢得地区数学奥林匹克竞赛冠军，为学校赢得奖杯贡献了40%的分数。
从未有过任何纪律处分，获得部分奖学金——萨拉维尔斯纪念奖学金。听到这个名字，全场更加安静了。萨拉维尔斯是奥利弗已故的妻子，她一直热心公益，关注教育公平。奥利弗的声音此刻充满了压抑的情感。这个奖学金是为了纪念我的妻子设立的，目的是在贫困社区发掘非凡的人才。是萨拉坚持认为应该由个人的才能，而非金钱来决定谁有资格接受优质教育。他转向伊莱时，眼中充满了欣赏和期待。3年来，我一直关注着你的进步，你的决心，你的智慧。你正是萨拉认为能够改变世界的那类学生。一瞬间，这位大富豪的眼中闪过一丝泪光，随即又恢复了镇定。菲利普校长试图辩解：“威尔斯先生，如果我早知道您和他的私人关系，事情就不一样了。”奥利弗打断他，语气冰冷：“如果知道他有我的保护，你才尊重他，这算什么？你就是这样教育学生的吗？”校长像离开水的鱼一样，嘴巴一张一合，却说不出话来。奥利弗继续说道：“实际上，这更糟糕，因为这说明你完全清楚伊莱什的价值，却仅仅因为自以为可以，就选择羞辱他。”伊莱什全程紧张地看着这一切，心跳急速加快。原来在过去的3年里，这个国家最富有的人一直在关注他的成长。他心中的困惑被一种越来越强烈的感觉取代。从进入昂廷顿学院起，第一次有人真正看到了他。菲利普先生，奥利弗接着说，我以昂廷顿学院董事会的名义宣布，从现在起，你被正式免去校长职务。菲利普校长的脸因震惊和愤怒而扭曲，你不能这么做。董事会绝不会。董事会今天早上在看了学校安保系统拍摄的昨天事件的视频后，一致投票通过了。奥利弗冷冷一笑，你真以为我公司安装的摄像头不会拍下你的所作所为吗？菲利普校长像被人狠狠揍了一拳，向后踉跄了几步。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一举一动都被记录了下来。但奥利弗还没说完。我有个问题要问你，菲利普。大富豪缓缓走向他，你昨天到底对伊莱什说了什么？是不是说了什么滚回你该待的街区之类的话？院子里再次陷入死寂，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等待着菲利普校长的回答。菲利普校长咽了口唾沫，脸色变得极其难看。奥利弗微微一笑，看来你很快就会知道被羞辱是什么滋味了。你的合同已经被解除，你有1个小时的时间清理你的办公室。学生和老师们都惊呆了，多年来一直铁腕统治、暗藏偏见的菲利普校长竟然被当众免职。这简直是他们从未想过的事情，大家都感到既震惊又兴奋，仿佛看到了学院新的希望。奥利弗转向伊莱什，我有个提议给你。还没等他继续说下去，菲利普校长满脸愤怒地向前一步，你会后悔的，威尔斯。这所学校有自己的声誉要维护，不能交给随便什么人。爸爸！索菲亚的喊声打断了他。一切都发生在瞬间。菲利普校长在完全失去理智的情况下冲向奥利弗。保安们行动了，但还是不够快。伊莱什先动了，他的反应速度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包括他自己。他毫不犹豫地挡在菲利普和大富豪中间，用身体做盾牌。前校长撞到伊莱什身上的声音清晰可闻，伊莱什向后晃了晃，但他咬紧牙关，还是站稳了。他的目光与菲利普校长的目光相遇，菲利普校长惊恐地后退，意识到自己刚刚攻击了一名学生，他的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后悔。奥利弗的声音冰冷，把他带走。保安们抓住菲利普校长，他一边被拖走，一边大喊，你们都会后悔的。等这所学校里全是像他这样的人，就完了。在前校长消失在教学楼里时，奥利弗把手放在伊莱什的肩膀上，你没事吧？伊莱什点点头，他感觉内心有一股力量在生长。那不是愤怒，也不是复仇，而是一种力量，一种终于被人看见而产生的力量。他知道，从这一刻起，他的命运将彻底改变。奥利弗面向惊讶的学生和老师们说，从今天起，昂廷顿学院将有新的领导，新领导将尊重教育的真正目的，发现并培养人才，无论他们来自哪里。
他的目光再次与伊莱什的目光交汇。为了开启这个新时代，我有个消息要宣布，这个消息将永远改变这所学校和这个非凡年轻人的未来。学生们交头接耳，老师们面面相觑，有的忧心忡忡。学生们交头接耳，老师们面面相觑，有的忧心忡忡，担心学院变革会打破现有秩序，有的则如释重负，期待着新的发展。伊莱什站在这个国家最有权势的人身边，意识到自己的生活将永远改变。从现在开始，奥利弗·威尔斯宣布，他的声音在寂静的操场上回荡，昂廷顿学院不再只是一所为特权阶层服务的学校，而是一个汇聚所有非凡人才的卓越中心，无论他们出身如何。说着，大富豪把手放在伊莱什的肩膀上，庄重地宣告，为了开启这个新时代，我将设立无界人才计划，基金规模为5000万美元。伊莱什·泰勒将是这个计划的首位受益者和形象代表。人群中响起一阵低语，伊莱什一时激动得几乎喘不过气来。这突如其来的转机让他有些恍惚，曾经被无情践踏的梦想，此刻竟以如此耀眼的方式重新绽放。奥利弗继续说道，这个计划将在贫困社区发掘优秀的年轻人，不仅为他们提供完整的教育，从小学到大学，涵盖各个学科领域，确保他们能接受到全面且优质的知识培养，还会提供导师指导，邀请各行业的顶尖专家和学者担任导师，为学生们提供个性化的学习建议和职业规划，同时给予资源支持，建设先进的实验室、图书馆，配备最前沿的教学设备和丰富的学习资料，以及在威尔斯公司实习的机会，让学生们能够将所学知识应用到实际工作中，积累宝贵的实践经验。他微微俯身，平视伊莱什，眼中满是期许。至于你，年轻人，你愿意不仅重新入学并获得全额奖学金，还接受邀请，担任学生委员会主席，协助重塑昂廷顿学院的包容性政策吗？自从被开除以来，伊莱什第一次露出了灿烂的笑容，眼中闪烁着光芒，毫不犹豫地回答：“这是我的荣幸，先生。”他深知，这不仅是对自己的认可，更是一个改变学院、改变更多人命运的机会。几个月后，昂廷顿学院焕然一新，学生群体变得多元化，曾经满是整洁校服和相似面孔的教室，如今充满了不一样的活力。来自不同种族、不同阶层的学生们汇聚于此，他们的肤色穿着各不相同，但眼中都闪烁着对知识的渴望。在走廊里，学生们肩并肩热烈地讨论着项目，从科学实验到文学创作，从社会问题研究到艺术表演策划，思维的火花在交流中不断碰撞。新校长埃莉诺·陈博士是融合教育专家，他走马上任后，积极改革课程设置和校园文化。他引入了跨文化交流课程，让学生们了解不同国家和民族的历史文化，培养他们的全球视野和包容心态。增设了实践创新课程，鼓励学生们动手实践，将理论知识转化为实际成果，还推动了社团活动的多样化发展。音乐社、戏剧社、科技社等社团如雨后春笋般涌现，为学生们提供了展示自我的舞台。如今，身为学生会主席的伊莱什自信从容地走在学校走廊里。他不再是那个被人嘲笑、自卑怯懦的男孩，而是一个充满自信和担当的领导者。他积极组织各类活动，促进学生之间的交流与合作。伊莱什，索菲亚·威尔斯跑过来追上他，脸上洋溢着喜悦。委员会一致通过了社区辅导项目，我们下个月就开始。曾经带头嘲笑奖学金生的杰克逊，此刻正抱着项目资料跟在他身边。杰克逊的转变是最令人惊讶的变化之一。在因为之前的行为差点被开除时，伊莱什为他说情，给他一个留在学校的机会，条件是他要参加反向辅导项目，让奖学金生在自己擅长的科目里给普通学生上课。起初，杰克逊并不情愿，但在伊莱什的鼓励和引导下，他逐渐投入其中。在辅导过程中，他发现那些奖学金生虽然出身平凡，却有着非凡的智慧和毅力，这让他深感惭愧。谢谢你没有放弃我。一次学习辅导课后，杰克逊真诚地说道，我以前真的很差劲。我们不会放弃任何人，伊莱什简单而坚定地回答，只有失败的体质才会放弃人。从那以后，
杰克逊彻底改变了自己的态度，积极参与各种活动，成为了伊莱什的得力助手。至于前校长菲利普，他试图在其他精英学校找工作，但他攻击伊莱什的视频在网上泄露，迅速引发了广泛关注和讨论，成了研究制度性偏见的典型案例。各大媒体纷纷报道，社会舆论对他一片谴责。曾经高高在上的他，如今四处碰壁，那些曾经对他阿谀奉承的人也都对他避而远之。具有讽刺意味的是，他最终在城市最贫困地区的一所小型公立学校找到了行政工作，而那正是伊莱什居住的街区。一个周四的下午，菲利普开车回家，在红灯前停下时，他看到了一个巨大的广告牌，上面伊莱什和奥利弗·威尔斯面带微笑，广告语是无界人才计划，因为未来属于每一个人。前校长移开了视线，但这条广告语已经深深印在了他心里。他的内心五味杂陈，回想起自己曾经的所作所为，充满了懊悔。曾经，他为了维护所谓的学院精英传统，盲目排斥那些出身平凡的学生，却不知真正的教育应该是公平的、包容的。如今，看到伊莱什的成功，他才明白自己的狭隘和错误。在焕然一新的昂廷顿学院礼堂里，伊莱什走上舞台，在首届新生奖学金颁奖典礼上发表演讲。台下50名来自不同郊区、凭借出色的学业成绩入选的年轻人，带着钦佩的目光看着他。当我第一次踏入这些走廊时，伊莱什开始说道，声音微微颤抖，带着回忆的情绪。人们评判我，不是依据我头脑中的学识，也不是依据我行为的品格，而是依据我校服的样子和我家所在的地方。他的声音逐渐坚定，清晰而有力地回响在礼堂中。但今天，我看着你们每一个人，看到了未来。在这个未来里，衡量才能的标准不是特权，而是潜力。在这个未来里，打破障碍的不只是坐着直升机的亿万富翁。人群中响起一阵笑声，伊莱什的话引起了大家的共鸣。而是我们每一个拒绝接受否定答案的人，是每一个勇敢追求梦想、不向偏见和不公低头的人。在最后一排，奥利弗·威尔斯面带淡淡的微笑观看着。他身旁，伊莱什的母亲眼中噙着泪水，紧紧握着他所在医院领导的手。这位领导为了让他能出席这次活动，重新调整了所有排班。伊莱什的母亲看着台上的儿子，心中满是骄傲和欣慰。曾经，他为了儿子的教育默默付出，承受了无数的艰辛和压力。如今，他看到儿子在困境中崛起，成为了改变学院的重要力量，所有的付出都变得值得。真正的改变不是自上而下发生的。当我们意识到体制并不能定义我们是谁，而是我们自己定义体制时，改变就发生了。当我被开除时，我以为我的未来完了。伊莱什的声音有些哽咽，但他很快调整情绪，继续说道，但今天我意识到，那只是一场超乎想象的重大变革的开始。我曾经以为自己孤立无援，面对偏见和不公只能默默忍受，但现在我知道，只要坚持自我，总会有人看到你的价值，总会有机会让你证明自己。在一个简陋的客厅里，菲利普正在笔记本电脑上观看活动的直播，他的手指在键盘上微微颤抖着。我学到的最宝贵的一课，伊莱什的声音从扬声器中传出，是正义，不是复仇。正义是创造一个让每个人都有机会展现自身价值的世界，在这个世界里，没有人需要救世主，只需要一个公平的机会。菲利普听着这些话，心中涌起一阵复杂的情绪。他缓缓合上笔记本电脑，一滴意想不到的泪水顺着他的脸颊滑落。这一刻，他终于明白自己曾经的行为给伊莱什带来了多大的伤害，也意识到自己的错误给学院发展带来的阻碍。在昂廷顿学院，典礼在热烈的掌声中结束。新一批的奖学金获得者们围在伊莱什身边，问着问题，分享着梦想。他们每个人都带着和伊莱什一样的决心，那股能将障碍转化为机遇的无声力量。他们有的来自偏远的乡村，有的来自城市的贫困街区，但他们都怀揣着对知识的渴望和对未来的憧憬。伊莱什耐心地解答着他们的问题，鼓励他们勇敢追求梦想，不要被出身和困难所束缚。
那天晚上，伊莱什透过房间的窗户望着星星，手中拿着他一直保存着的破碎校徽。这不再是一段屈辱的回忆，而是一段历程的见证。它见证了他曾经的挫折和痛苦，也见证了他的成长和蜕变。第二天，它将被装在一个特殊的相框里，挂在学校新的变革之墙上。它不是失败的象征，而是证明有时候拒绝只是迈向一场革命的第一步。这场革命改变了昂廷顿学院，也可能改变整个教育体系，让更多的人意识到教育公平和包容的重要性。如果这个故事触动了你的心灵，让你思考如何战胜偏见，不是通过复仇，而是通过改变不公正的体制，那就点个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吧，这样就能收到更多鼓舞人心、带来改变的故事。也请在评论区分享你希望在我们国家的教育体系中看到什么样的改变，让我们一起为创造更公平、更美好的教育环境而努力。